好，因为接下来这首歌，有看到吗？三个主持人都在上面，我不会参与，这首歌不好唱。这首歌叫做《说实话》，有听过吗？李千娜的，没有，她不红，我知道。好了，我跟你说哦，唱歌有人伴奏其实不难，最难的是什么？自弹自唱。你没有开对不对？再说一次。有自弹自唱。好。然后因为这首歌我们想要多加一点层次。我喜欢你。告白了。对，没有了。跟他吗？所以我喜欢他的反应。干嘛？你要跟他哦。就是起立。好心啊！好了，那差不多你们 say 好，对不对？我也不想要说太多话，我很累。好，可以了吗？可以，不要紧张，没有人给你们压力，加油！实话。
你手，你先起来给大家看一下你的脚。他刚刚为了要造那个有那个层次，来，你起来给大家看。怎么样？我只是想给大家看的，没什么。就是个沙林啊。他们很紧张，我让他们先休息一下。好，你下去。你搬到了，你搬到了，真的啊，真的，因为真的很难。嗯，我看你弹的时候，你第一次弹好像很弹十个音有九个音都有点问题，有问题。我怎么不记得？我说的是团练的时候。对，好，不要误会我。好好好，不会误会你。是可以的。哎，给大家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？他真的很厉害，他是我们第一个说要弹的。我想要问一个问题，我们主持人都有一个九九，你的呢？不是说唱的不用别吗？我刚刚在上面唱，我说什么了吗？哦，因为我看他一直拿，所以我就懒得拿下来了。OK， 好好好，对啊。然后那个，如果说这首歌是要说实话，你想要叫谁说实话？嗯，好了，我不要问这个，这太沉重了。你制作费花多少钱？你说。还好啦，没有很多啦。是不是跟他的高铁费差不多？没有，他的比较多。他的没有坐高铁，他坐客运。但他的客运钱差不多，对不对？没有那么多，没有那么多。不要再讲高铁的话题了。好，高铁。好，是哈喽，我就不会是在哈喽哈了一个头，我就不会聊天，还叫我上来主持。没关系，你们等一下也看不到我主持，因为我等一下会很瘦。要离开是不是？我会在旁边打给你们看，我说。有家长在，你不要乱讲，跟有名的很多家长知道我说鼓啊，哦，是吗？对，刚笑的意思是什么？时间有限，快点呢。啊，那就请你们两个先下去好不好？我想要迎下一位 ，OK， 迎来下一位，谁抽雨蜜？我来。